咱们几个买一块豆腐，咱们几个做一个豆腐和鸡蛋另一样菜啊。咱们几个看看我的这个做法啊。把豆腐切成片儿，好，然后咱们放油锅里把它煎好啊。咱们煎上3个鸡蛋，这会儿白用啊。咱们炸一个胡椒丁做配的，然后马上进锅做啊！好，蒜瓣、小葱。或者哎，别烧起来的盐，少长点淀粉啊，啊。咱们几个做豆腐鸡蛋做好了。